大家好，如果你预算有限，又花大量时间剪辑视频里的无声片段，又找遍天涯海角都找不到一个可以免费使用的工具，那这个视频你必须标签起来。我将推荐一个我自己正在使用的免费去除无声片段的工具，叫做 Auto Editor。每周替我省下了至少4到5小时的时间。在开始介绍以前，我先来示范一个 Before vs After 的剪辑流程对比。以下是去除无声片段的一般流程。你可以看到，你必须一段一段的剪，而这只是一小段1分钟的视频。如果你是剪辑10分钟的视频，估计你可以想象到是如此的耗时。接着，我们来看看使用 Auto Editor 是如何帮助我去除无声片段的。无论视频多长，一般都可以在1分钟以内就把无声片段去除，就是一个指令。而且因为不是图形界面的工具，所以不用动用电脑大量的资源。完成了，事不宜迟，废话少说，我们开始吧。接着，我将带着你进行安装步骤。首先，你必须来到这个链接，我在视频描述里有提供该链接。接着，把滑鼠往下滑，并点击这个蓝色 Installing 字体的链接。接下来，我们将只需要按照这个页面的指示，一步一步的进行安装流程。开始安装 Auto Editor 以前，我们必须先安装 Python， 因为它是动用 Python 程式的软件。安装 Python 的步骤，你只需要先点击这个链接，点击打开后，链接之后，你会打开 Python 的官方网站。接下来点击这个按钮，下载并安装 Python。我的电脑已经有了 Python， 但为了陪伴你，我再安装一次。我就点击 Python， 下载这个软件。Python 已经下载完毕，开始启动安装，点击 exe 档案。这一步非常的重要。你必须确保你勾选这一个设置，并点击 Install Now， 立即安装。等候安装流程进行当中 ，Python 正在后端进行设置与安装，大概必须等候2到3分钟之间。好 ，Python 等候安装完毕了，接下来你可以尝试确认 Python 是否已经正确安装在你的电脑里头。确认方法需要打开 Windows 的 Command Prompt。也就是这个黑色指令提示辅工具，在 Command Prompt 里输入 Python 空格连接号，点击 Enter 键，你会看到显示你的 Python 的版本，这意味着 Python 已经成功安装了。OK，Python 的部分完成了。接着我们开始安装 Auto Editor。先重返刚刚的网页，在网页上面可以找到这一行指令 pip install Auto Editor， 把这个指令复制了。回到 Command Prompt， 贴入 Command Prompt， 点击 Enter 键，你就会开始安装。然后很快的看到这里显示已经安装成功了。接着，如果你想确认这个软件是否已经安装成功，你可以复制这一行指令，一样的把它贴到 Command Prompt 里头，按 Enter 键，然后它会出现像这样的密密麻麻的 help file 指令，这意味着你已经安装成功了。接着我们可以开始移除无声片段了。开始之前，我先给你看一个我制作的样本视频。这个视频有说话和沉默的混合部分，我们来看看。大家好，我是数值科技的在位。我在制作一个混合说话片段与无声片段的视频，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助你成为100万订阅的 YouTuber。好，接下来我将使用 Auto Editor 工具从我的样本视频中删除无声片段。那我需要做的是再度打开 Command Prompt， 然后到了 Command Prompt， 我必须进入我的储存这个视频的样本视频的文件夹。那我是储存在这个文件夹里头，可以看到刚刚的样本视频是在这里。然后回到最初的网页，有的滑到中间。有这样一个指令，可以复制了之后，再次回到 Command Prompt 把它贴上去。那这里有显示如何使用这指令，基本上 Auto Editor。然后在这里你必须输入你的档案的路径。那因为我刚刚直接从这边 CD 进去了我储存这个档案的文件夹，所以我再也不需要输入这个路径了，我就直接把路径移除掉。然后只需要输入档案的名字，就是这个 sample video。那我点击 S，
点击 Tab， 它就会自动帮我完成整个档案的名称，然后准备好了就可以点击 Enter 键，那它就开始帮我处理移除掉无声的片段，然后很快的完成，它就会自动把视频打开。大家好，我是数值科技的在位，我在制作一个混合说话片段与无声片段的视频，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助你成为100万订阅的 YouTuber。那你可以回到刚刚这个文件夹里头，那你会找到这个视频，你会发现到它处理的视频后面会添加这一个 Alter 的这个字幕，那你就可以知道原本的视频还依然存在，它会创建一个新的视频，后面加上这个 Alter 的字幕，那这是被处理过的视频了。好，这就是今天的视频，谢谢收看，记得订阅点赞哦。